我的照片你们不是经常看到吗？我发一个我在一边运动，然后一边穿的比较少。哇哦！哇哦！辣条是不是？辣条成年了吗？我成年了呀，就是长得比较小，奶奶的而已。啊？什么是长得奶奶的而已？就长得有点小，奶狗奶狗小。啊啊！你为什么不发那种？不是你要发那种？哎呀，可以，挺好的，都挺好。你看技术还也不错。腹肌是腹肌吗？不不不 ，what？ 不，这个不好，这个不好发，这种地方不好。腹肌。就是腹肌，不不 不, 腹肌吗？不，这种你们自己在比心上去发好吧，不要咱直播间里搞的这种好吧，不要发这种，人家别以为我是那种乌漆嘛黑的，就是，真的是，我这个叫肚脐眼儿，不一样，好吧，好吧，挺好的。哎，我发现你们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。哎，像辣椒的话，他就比较那种，你平时是不是接单的时候也会比较技术型一点，然后唱唱歌，然后就跟人家随便聊聊，比较高冷，是不是？也算不上高冷吧。谢谢辣椒的小宝贝，你看你都有小宝贝了，你的 哇，谢谢辣椒小宝贝的一个飞机，是你的粉丝吗？是的，是的，因为我平常自己也会在比心的电台直播嘛，然后可能是我粉丝之类的。我知道了。那你就平时也就是像一个主持人一样在电台跟人说话或者是唱歌，对吧？对，聊聊天唱歌。其实我接触下来跟我熟一点会发现我还是蛮皮的一个人吧，我只是紧张，毕竟跟女神打游戏紧张难免的。哎呦，不要这样的，就这吧，我不去机场，我不拒绝。好好好，谢谢天南地北辣椒最美，你看看粉丝还挺多的，亲友团都上了吗？是的，都上了，老板们大气啊。谢谢西木先生的飞机，谢谢你两个飞机，大气啊。我的照片你们不是经常看到吗？好，我也发一个照片给你们看吧，别说我对你们不好。发一个我在一边运动，然后一边穿的比较少，这个衣服穿的有一点少，说实话穿的比较少啊。停，这个可能，这个照片，我掉河里了，这个照片可能有点不好。你说你看，哎，我没看，哎，但是我还是要给你们看一下吧，穿的有点少，而且是在运动。どういうこと？谁打嗝？软软，你又打嗝。就是哥哥他，我。不是，这就是我呀，这不是我吗？那你再那，那你再听一下嘛，好吧？你看一下是不是我吗？我还没有看照片，等我去看一下，到时候他有一张运动的照片，可以吗？你可以看，是那种在健身房穿的特别性感的那种吗？没错，是这张照片吗？哎呀妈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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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妈呀！啊不不不的我来啦！哦，我们家的猪在让我发一个照片呀。这个时候我不知道我发什么啦，我就发这个照片怎么样呀？这是我在运动的时候拍的照片呀哈！你喜欢吗？你喜欢吗？你喜欢吗？这个人是一个非常爱运动的猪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呀我的妈呀！我今天要开瑞全场啦！你们不许去管我呀！这不像吗？就是我呀，很形象啊，这太形象了，可爱。我跟你说，就真的需要像我一个这样的人来改变大家的审美新审美，你知道吗？就所以就你知道吗？我的目标很宏伟。希望以后以胖为美，我以后的目标很宏伟，我要让大家觉得是以胖为美，长得越胖它就会越美。希望大家以后能改变这个观点，就也不说改变这个观点吧。啊，你要放了吗？你是不是想搞死我？你要炸了吗？你要炸我就放了。还可以，我炸一下吧，要不？啊，好，可以。
Yo， 这个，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，我是你们的 DJ rapper 小团团。哎呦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希望大家不要觉得我是一个大胖子，就算我是胖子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大家觉得以后会胖胖更可爱的。你们不要觉得瘦就非常好看呐，要有一个灵魂才是最重要的。人在世，活在世上就这一简简单单一辈子，几十年你要快乐呀，你不快乐的话，你这样是活不下去的。Yeah. 你必须要非常快乐呀，你吃的能吃啥吃就吃啥，你喝啥喝啥、yeah. 你能吃能喝就是最棒的。你不要老是觉得自己最瘦最美、yeah. 但是你也要活得快乐是最重要、嗯、你要快乐你要开心就好，你一定要活得快乐，活得简单一点、yeah. 你不要单纯去强迫自己去吃一些不喜欢吃的东西，让自己变瘦变美丽，但是自己活得就越来越不像你自己。你要找到自己的快乐之源，你必须要活得快乐，你活得自己就好，你活得我的坚持不来，我还我怎么办？就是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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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要要，嗨，要，嘿 ，OK OK， 你也停了 ，OK， 你停了吗？我停了，我停了，我停了，我快喘不过气来了。太厉害厉害，可以啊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这个可以啊，挺好的。主要是我这个人，你知道吧？我。会为自己找借口你知道吗，要是我吃不胖什么的，对吧，那我也肯定希望我瘦，但是关键对啊，就容易发胖，你说这也没办法，是不是没办法。那你说你，我要是那种喝水都胖的人，对吧，我老是把自己强迫的去瘦，那就会活得很累了。要是我怎么吃我都不胖，那我就放肆吃。对，你看已经上升到哲学高度了。哎，空投左边，空投脸上 stop。哇哇，看到了，就这个河里面。哦呦呦呦呦，妈呀！哇，哇塞！哇，我拿把手枪，我不敢停。快下来，快下来，快下来！围墙两个，哇！对，墙角我这边。掉下去了，听到从左边，往左边，小心！哎呦！